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柳柳。一年一度的双十一又要到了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除了衣服，还有一些零零碎碎的小物很好买之外，淘宝也有一些彩妆品很厉害哦。这次就要来分享一些我新买的彩妆品，还有一些是我回购的彩妆产品，让你们减少踩雷的机会。在开始之前，记得先按下订阅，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。第一个就是花洛丽亚的持久彩色眼线一笔，有时候我要画一些创意妆容的案子，这个时候我就要准备很多颜色的彩妆品。之前去日本玩的时候，特地买了很有名的 UZU 的彩色眼线笔，而且它的价钱还不便宜哦。有一次我刚好有个案子要画到紫色的眼线，打开来一画，什么都没有，已经干掉了，当下就是傻眼。还好我手边还有带其他的颜色可以去调和，之后就是一直在找寻这些 CP 值比较高的彩色眼线一笔。这一款花洛丽亚的彩色眼线一笔，它只有很多颜色，从一般的黑色到棕色，再加上刚刚前面提到很多的彩色，零零种种加起来快要20种颜色吧。这一次就先买了这4个颜色来试试看，分别就是白色的椰子脆片、黄色的芝士柠檬、蓝色的蓝莓优格，还有粉色的西瓜软糖。其中白色和黄色它是海绵头，蓝色和粉色是毛笔头，这两种都很好画，出水也都很顺畅，干掉之后是有抗摩擦以及防水的效果。那这款眼线我自己使用下来，我是会想要再回购其他的颜色，因为它的价格还有使用感受我觉得都蛮好的。所以如果你是喜欢鲜艳颜色的彩妆品们，那我就非常推荐给你们。接下来要介绍就是我在小红书发现的彩妆品牌，它非常冷门，而且差点要倒闭了。后来这个品牌的产品在网络上面讨论非常的热络，所以在今年它又复活了。那我觉得这个品牌讨论度高不是没有原因，你看它这个外包装的设计就蛮用心的，打开之后除了眼影盘本身之外，你附赠了很 Q 的镜子，可以贴在眼影盘上面的贴纸，这个就是最重要的眼影盘本身啦。它的外包装非常的少女，粉嫩少女的感觉，配色上面看起来梦幻的效果，这种粉粉嫩嫩的颜色配上蓝色啊，或是偏光的颜色，看起来好像很鲜艳，但是还是有棕色啊、橘色还有粉色基本的色调，所以这一盘眼影是很好去画一些日常妆容，也可以画一些创意的妆容。粉质除了上面雾面的紫色有一点卡，其他雾面或者是珠光啊、偏光的粉质都没有什么问题，所以这一盘眼影啊，也是我推荐给你们的产品哦。接下来我要分享的产品也是眼影，会想要购买的原因是因为我看到产品的特点上面写会消失的眼影，给你们看一下外包装，银色镜面的设计，我觉得看起来蛮有科技感，它也有分膏状的质地还有粉状的质地。接下来我就来演示一下什么是会消失的眼影。这颗眼影的本体是蓝紫色的大亮片，可是转到另外一个角度之后，怎么消失了，然后再转回来又出现，就是因为这个亮片它有偏光的色彩，使用的话你是可以叠加在原本眼影的颜色上面，所以在不同光线下它会有不同的效果，完全是让有焦点的眼影。但是眼影它本身的质地是比较偏油膏状的，它不会干掉，所以如果你是眼皮容易出油或者是很容易卡粉积陷在眼皮的人，你使用这款眼影可能就会出现一些问题。那另外一颗的质地就是粉状的眼影了，但是它的质地啊，我觉得是蛮湿润的，底色是透明的色调，偏光的效果会更明显一些，因为它是湿润的粉状啊，所以上色蛮均匀的，一样在不同的光线下它有不同的效果，叠在一些深色的眼影上面也会非常好看。那至于眼影要推荐的话，我会比较推荐这个粉状的眼影，因为膏状的这一款不是会干掉的胶状质地，它是比较偏油膏状，所以你只要做表情就真的很容易会卡粉积陷，所以膏状这颗质地啊，我比较推荐像是短时间的拍摄去使用它会比较好。接下来就是腮红的部分，主要我被这个牌子吸引就是因为它的外包装真的很漂亮，
不管是我买这个腮红的外包装漂亮，其实它很多品项也都非常用心。最漂亮的就是眼影盘，每一个色号的外包装都蛮不一样的，而且都很有设计感。它的外包装是 Arclay 的材质，但是你拿在手上不会觉得它是很廉价的 Arclay， 实体比照片看起来还要好看，本身的粉质也是蛮好的，刷具沾取之后再去晕染是很自然的，不会有什么结块的问题。这颗颜色的色号叫做玫瑰桃奶，它是非常好看而且百搭的颜色，很温柔又很有气质感，我还蛮期待之后工作可以用到它的。我另外也买了校色两款的唇釉，一个是亮面的，这个是雾面的，纸盒的包装设计上面就很用心，唇彩本身的这个外包装看起来也是有特别去设计过。亮面的这个颜色啊，我买的色号叫做海盐奶咖，当初试色的时候看照片，我觉得看起来就是很好看，浅浅的裸色调涂在嘴巴上面，它没有不好看，可是没有像我当初在官网上面看起来是一样的颜色，反而比较深，有一种很秋冬的感觉。质地算是亮面的，可是你涂在嘴巴上面不会觉得很黏，补两层之后会有个成膜的效果，嘴唇的唇纹感觉好像就被隐形了一样。雾面买的色号叫麋鹿烟杏，这个色号非常的好看，擦上去是橘棕色调，如果是薄擦在你的嘴唇上面，呈现的是很有气色的裸唇，非常适合日常的颜色。但是它的质地又跟一般的雾面唇釉不太一样，上嘴的时候感觉到它非常的丝滑，所以它的品名才会叫做丝绸唇釉，干掉之后也是不怎么沾杯的质地，所以也是一款持久度蛮不错的唇釉。如果要我推荐的话，我会比较喜欢这个丝绸雾面质地的唇釉，上嘴的舒适感还有持久度都蛮令人惊艳的。水光款它没有不好，只是选色还需要再多参考一些不同的网络文章，再去选择哪一个颜色比较适合你。 Kaleidos 这个牌子啊，我一开始发现他们的时候不是在淘宝上面，而是在 Instagram 看到他们品牌的形象，看起来非常的欧美，产品用色也都非常的大胆，非常的时髦，常常会看到跳色配色的眼影盘，或者是很多不同偏光的打亮。这次也是第一次购买他们的唇釉，那产品的外观就是潮流的时尚感。这款唇粉霜官方是说它的质地会从霜状转变成粉状，然后紧贴在你的双唇。我自己的感受会觉得它这个质地跟校色的丝绸唇釉非常相似，上到嘴上都是很丝滑的感觉，所以我就刻意去比对了他们后面的成分说明，果不其然，他们主成分呢、真的都差不多，就是差在色料或者是保养成分还有一些比例上面的不同。买这个色号叫做粉月光，超级好看，就很像大家所谓的 MLBB 唇的唇色，这种肉粉色调薄擦是很有气色的，擦两层之后会觉得它看起来蛮可爱的感觉，会蛮想要再买其他的颜色再去试试看，所以也蛮推荐给你们的。有时候工作很紧凑啊，就会有一堆的刷子等着我去清洁，如果你只是用一般的清洁剂加清水去洗啊，你要等这些刷具干好久。这一款刷具清洁液它干得蛮快的，而且对于粉状产品的清洁效果非常的好，刷毛是顺的，不会是粘在一坨或是很容易炸开。已经第二次回购这一款产品了，以这个价格还有好用程度来说，我也是蛮推荐给你们的。接下来就是要介绍完美日记的彩妆。完美日记在淘宝已经是很有名的彩妆牌子了，之前也介绍过不少他们的产品，如果你要在台湾买，虾皮也是有官方旗舰店可以买到。这次要分享的薄纱名片唇釉是他们新出质地的产品，蛮有记忆点的，是个很时髦的包装。这款唇釉它有强调一个锁色的成膜技术，所以也是一个持久不太沾杯的唇釉。以质地上来说，有一点像是他们之前9系列的唇釉，它在嘴巴的感受啊，会觉得更水一点，显色度也非常的好，薄薄的擦一层感受是非常的薄弱的，但是擦两层会稍微有一点黏黏的感觉。
觉。如果你是需要抿嘴很多次，它也不会很斑驳。目前的颜色啊，出的没有像9系列一样那么多，也都是好看的颜色啦。但我自己私心是希望他们不要都出那么强烈的色调，可以出一些裸粉一点的色调。这个小细跟的口红啊，也是他们后来出的唇彩产品，以外包装来说，也是有做出属于自己品牌的记忆点设计，就是波光粼粼感的银色，蛮有科技感的。然后都会再配上一个专属于这支口红的皮套。这款唇彩的质地啊，非常的水，薄擦或是厚涂的感受不会觉得很闷或者是很黏。之前也有借朋友去试擦这一支，他给我的回馈是擦在嘴巴上面好像在擦护唇膏一样，但是却很显色。目前出的色号比较秋冬的感觉，推荐是两个色号，一个就是2045，擦在嘴巴上面就是淡淡的裸橘色调，非常的显气色，日常或者是素颜去擦都不会太突兀。另外2099就是磁力豆沙，这个色号不太挑皮肤的颜色，薄擦和厚涂都是好看的豆沙色，擦在嘴巴看起来很有 OL 感。以上就是这一次的淘宝彩妆分享，其实还是有很多好用的彩妆产品我没有挖掘到，如果你们也有什么推荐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哦。喜欢这则影片记得按赞、订阅还有分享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